轻松学会可爱的泰迪头型修剪，宝宝们赶紧学起来。看一下你的前脚。不会。前脚怎么回事？后腿打结部分比较严重，我们选择用牛毛刀头给它剃短，顺便和前脚的长度衔接。全身用 7F 刀头顺毛推掉。我跟你熟不熟？哎，我跟你很熟吗？对呀，我是好人吗？哎，控制好狗狗后，把超出鼻头的毛发做平行修剪。剪泰迪熊，我们要把耳朵和头毛做一个明显的分界线，让耳朵和头部分开来。接下来我们要把两边耳朵的毛发都给它剪得短短的。头毛不要剪得太短，顺着头顶的高度向上包圆。嘴巴部分去参照头毛定大小，下巴留一指半的长度。然后嘴巴去角，脸颊的宽度外眼角一到两指。大型出来后，整体精修处理。耳毛从下向上包圆，细节的部分处理好，呆萌的泰迪头造型就完成了。你学会了吗？证明你一切都是在骗我。